大家身处的一间屈臣氏正是我们集团第12000间零售店铺。屈臣氏集团是全球最大的国际保健与美容零售商，我们集团的业务已经遍布24个国家和地区，我们每星期在香港服务的人次已经超过500万人次，也都吸引了超过300万我们忠实的顾客成为我们品牌下的会员。所以集团今天选择在香港开设全球的第12000间店铺呢，是意义重大的。各位嘉宾呢，为我们进行一个剪彩的仪式，代表着屈臣氏香港旗舰店正式开张，预备3、2、1 Congratulations， 恭喜晒。前面12000这个灯就亮起了，代表着屈臣氏集团突破全球12000店的里程碑。屈臣氏集团在全球开第12000间店铺，香港是我们的家来的，在家里创造一个新的里程碑，对我来说是特别有意义的。